说好的解救普通人两周年千人晚宴，昨晚在群龙无首下沦为一场纯粹的大吃会。现场可以看到宴会厅摆设极为低调，舞台上也完全没有标明主办方名字，而场外同样守卫森严，每一名到场的投资者必须先在宴会厅外的柜台登记核对名单，并在盖章后才获准进入会场。面对媒体大阵仗采访，出席者都避之唯恐不及。真正解救普通人成员，行动党甘邦东部区州议员刘永山在晚上7:30左右到场了解情况，无奈同样的被拒于门外。我们来到这边就是希望能够确认，自从这个李宗盛被逮捕之后呢，到底他们的这个还有没有其他的这个公司或者是集团的主脑或者是领头呢还在运作。那么如果有的话呢，我们当然是希望能够确认他的身份。那么我个人是希望通过今天这个宴会呢，能够亲自见到他，和他交谈，看能不能够拿到一些什么样的一个第一手的资料。一直到晚上8:15左右都没有看见任何的解救普通人负责人到场，而当所有出席的投资者都进入宴会厅后，酒店人员就马上的拉起了这个封锁线，禁止任何媒体到场。根据酒店员工透露，晚宴在8:00开始后就立即上菜，当晚菜单以全素为主，过程也不会有任何负责人上台演讲，现场气氛有如丧礼般沉重。原定于晚上11:00结束的晚宴期间陆续有人离席，并在晚上9:50就草草结束了。所有出席者从宴会厅后方的电梯离开，让在宴会厅外酒后的媒体扑了个空。八度空间谭凯倩吉隆坡报道。